要享受碳酸氢钠泉的美人汤，不必大老远跑到外县市，在台东芝本就可以享受得到。这位住在台东的小姐，她最喜欢到芝本泡汤，因为拥有天然的泉质，还可以亲近大自然。就觉得芝本这边很舒服，因为亲近森林，然后又比较亲近大自然，所以会比较想来这边泡，选择这边。会啊，我觉得价格还蛮便宜的，而且泡温泉也是大家算是也蛮享受的一个活动，所以希望我认识的朋友、亲朋好友都可以来这边体验一下，而且又接近台东这么自然的地方。针对这次为期3个月的温泉季活动，芝本温泉观光发展促进协会推出了促销优惠。那个我们这次的台东温泉季的活动哈，我们的名称叫做慢活舒压逍遥芝本。那顾名思义，就是希望旅客到芝本能够放慢脚步，轻松的享受温泉，享受美食。那我们这次的温泉地区的各家饭店最优惠的，从1999就可以两个人就可以享受住宿泡汤跟早餐的优惠。好，那其他饭店推出很多，包括有早餐晚餐，那还有其他，包括芝本老爷也有住宿跟泡餐的泡汤的优惠。对，那因为我们在地，我们这边的主厨呢，饭店的主厨呢，都用运用在地的食材，然后搭配温泉，精心研发出各式的料理。各家饭店都有不同的折扣，而且搭配在地的美食，让大家泡汤还能够品尝到特色的风味餐。芝本业者欢迎大家今年秋冬赶快到芝本泡美人汤，享受美食，让身心都健康。东台新闻部政务林婉珍在芝本的采访报道。